是可以在线上产生的。我呢，干嘛又干什么？你去玩那么多天，是不是吃了很多好吃的？要不晚上去你家吃饭吧？我一天该你们的，又去我家吃饭了，我家不方便，不刷过的。我们自己买菜，你做菜就行了。我当个菜吃了得了呗，对吧？不行，我喜欢吃新鲜的。怎么我老了，干巴了？别人塞牙。今晚直播，今晚吃不了，明天吧，明天。Tomorrow， 老大爷闲庭散步买菜。买菜？他们太低端了，我跟你买。那你买给自己要吃？你已经买了，我想要吃。这个是买给毛玉吃的。我没有他重要了是吗？对。4个大牙就知道笑。这么一点东西140，这个40，还有1。给他们。妈的，江头我要吃三文鱼。没有。没有吗？肯定不好意思不给我买了。哇塞，接下我就是一遍叔叔爱你别真走啊！我就是随便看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么多菜放门口是为了？又不是我放的，不是你们放的。我以为你把菜东成狗食巷，自己全权负责呢。我只炒菜颠勺，烧锅的任务交给你了，好吗？咸蛋黄啊 ！OK。双手颠勺，不愧是大厨。好吃的抽耳朵都不放手。吃饭。饭桌小游戏，依然保留前任联系方式的，喝一口。你没有啊？你又在干嘛？手机里依然保留了和前任合照的，喝。纯情侣的。喝醉了之后给前任打过电话的，喝一口。哎，孤独。分手之后依旧替前任说过好话的，喝。管上。大你不要。我一人饮酒醉就好。曾经哭着求过前任不要走的，喝一杯。哦，第一个很正常。性情中。医院也算。然后捕鱼那边。分手了之后，如果前遇到事儿了，求你帮忙，你依然去帮他的，喝。太毒了。草莓酒了。全公司都是好人。被前任冷暴力了，但是依旧从自身找原因的，喝。给前任花过很多钱的人，喝。关键是我压根没这个钱。内心想象过跟前任复合之后的场景。嘎达嘎达，这是讨好型人格。但我不是讨好型人格呀。对啊，你是听众。